陈总啊，多霉的事体管都管不，一天一夜啦，真是作孽啦！走，哎，来，能来了，这里面哦，婆婆告诉我去买菜啊。哦，下家给我，老大下家那下家。阿弥陀佛，我丈夫总算出来噻！我丈夫啊，恭喜总在，他的小人我第一次碰到。早真要下家弄来了。哪个女的？老居吧，好的。退一退，退，快去！哦，阿东啊，居地啊！早在啊，孙家慢慢靠岸，不要让水浪射着那姑娘的眼。哦，小心啊！少爷小心啊！哈哈哈，
少爷，你慢些啊，就好啊。武子啊，这姑娘是在家的，总觉得有点面色陌生。她就是九斤姑娘啊。长大了。少爷，快回去吧，阎王会等着你。菊青，回来。店里生意清淡，阿爹想出门走走跑乡上一看，侬把东单整好。究竟，眼睛一闪，已经叫了16个年头的。阿爹，东单整好噻。好哦，安娜。我出去做跑乡生意，电筒里个面筒、山筒、脚筒、针筒，各当各的侬晓得吧？晓得，面筒2块钱一只，四筒6块钱一对，脚筒4块钱一只。对个，真聪明啊！我记得。阿爹，侬早饭回来啊？阿爹，侬怎么了？小姑娘嘎不会讲我，早是回来嘛，哪里来的生意嘞？阿爹，侬听错了，阿门是讲生意做好嘛，早点回来呀。讲么对噻。阿奶，我记得啊。苦动哦。阿爹，侬抢我个生意噻。生意到了门口，阿侬还会做的，侬是外地门口摆着摊嘛。对个，我到远地方去喊。苦动哦。来嘛，干嘛？弄啥来嘛？干嘛？整天只晓得张开嘴巴吃，今天到我的那里来推的，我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啥人打我的毛？啥人打我的毛？自家老公干不好，拿我的毛出去，断子绝孙啊！侬个懒婆娘，侬这个啥人？你这怕虎，想东山当人！我今早别想我了，我跟你拼了！哎呀，去你的！打趁热起头，大少二少，一家人就该互相谦让点嘛，这样还想过家嘛？哟，三叔，刚回来就来教训人啊！那么你去讨个谦让点老婆来让我们见识吗？大少，你，大好笑！假使你们这种人家真是一死倒霉！文章，你们想做什么？滚！三女啊？哦，三叔伯啊，里面请，里面请。好。武生啊，
泡茶。三十吧。请。见长儿小姐。三十宝，好倒是好，只是十家中落，前长好富，嘿嘿，恐怕高攀不上吧。啥闲话呢？金榜题名榜铃，你我是共同工作一家人。见姑娘是我表侄女，许结宝宝情长在家庭，门当户对真相配郎在女貌，好婚姻。王次郎百年不好心，他是能与别人不旁门，三座不谢谢你一片好心意，婚姻他是用我商量最得俺商量点啥？男婚女嫁，从来都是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。宝宝可不能是个像大王、二王那样的货色了。一个是茶是身边个少手心，一个是这却不做个懒婆娘。弄得是不是啊？按我倒是不错，实家只有指望宝宝啦。对，见家儿小姐保侬称心满意，那就这样定了。哎，三十宝，见儿小姐是长是矮是胖是瘦，我还没有见过。我看明天让宝宝与他见面，你看？好，明朝西门传部头见面，侬我宝宝一定要来啊！好，我走了。好，三十宝，害你费心啦，慢走呀。爹，这里人来人往的，在这里相亲难为情。又不是相亲，有啥难为情？我心里比比跳，万事你替我快算了。哎，什么话？哎，未来，这是终身大事啊！到这家三公司要亲亲热热、大大方方，有数吧？有数，这种事情我比你懂。懂就好，这门亲事啊，三姨婆差点折烂了这头呢。好，先拿着这样去用用，等我把糖来讲，再下侬扶着着。这个是好事呢。爸爸，见长是好门，等位相亲一定要有礼貌啊！记住了。二小姐是钱家的掌上明珠，金枝玉叶，一定羞羞答答，
等会见了面，你一定要笑脸相迎。哦，帝王正靠不得噻。是爸爸。来，来。陈诺呀，大模大样的慢慢走上去，让他们看看前上儿小鸡的爬头。还有慢慢叫，我要快快跑上去看个仔细呢。哎呀，放开我！哎呦，嘿嘿，小白脸真好看呀！爹，我不要，我不要。爸爸，这，你嘿，哎呀，我倒霉，哎呀，怎么了？宝贝。你们说，帝王今朝好像有啥心事嘛？来，一起过来谈谈天，消消夜嘛。对，你们的，三年帝王长老辈的趣闻，恐怕侬还没有听见过呢。啥趣闻啊？他一个半辈子的生意人，竟算不过一个16岁的小丫头，侬说有趣不有趣啊？这人叫什么名字啊？大名究竟姑娘。有一次我到店里一转，他竟知道我要买什么豆，我把昔日的豆米一包，他就已算出了多少样钱，聪明绝顶啊！不一样，自古大龙生龙，凤生凤，老畜生儿当地洞啊！这小户人家的姑娘能成说个起要救了，不管白毛黑毛，围着老鼠就是好嘛。像这样聪明的姑娘，绍兴城里就要是究竟在。究竟姑娘。哎呦，你是究竟姑娘？你叫啥宝宝？你还记得我啊？走路刚不小心跌到河里去，我这小篮子可捞不起那个大皮球哦。你还记得8年前的事，记性真好。你忘记啦？没有。少爷，你当心啊！哎呀，我的鼻涕，还是我找到了。小少爷，我不会有事呀。不会有事呀，我找到了，快快给我拿。好，我叫在宝宝，侬叫啥名字？我叫究竟姑娘。究竟姑娘。多年不见，你长大了。你也一样嘛。啊
万国心事乱糟糟，都是取经本事好，倒不是轻易莫动，去走一遭。里面有人吗？外面啥人啊？外面啥人啊？是我呀，我？是我呀。侬不要生气哦。常言道，女木有根神，木嘛有则灵，阿狗阿猫嘛都有个名字，侬那个没名字噶？这个便宜不一套几噻。嘿嘿，姑娘，我的名字有些格里格达个。哪个格里格达？我的名字要用顺本顺过。怎么不讲嘞？我到算算看。姑娘，侬听懂？一对半来两对半，三对五生四对半，黎明百姓在一起，请你姑娘自己呀原来是十二帝王。侬哪个会晓得个呢？我呀，毛菜菜嘛，写字了。哦，聪明，聪明哦。姑娘，那么你叫啥个名字呢？我个名字啊，还有些格里格达的，还要用算盘算的啦。哦，厉害个！我一枪圆我一刀。姑娘，侬讲来听听看。那么侬听懂？一千块来两千块，三金四银加金砖，不要问我啥名字，再加4两一起呀！阿个一个零工，阿个一个零工，零工再加4两一起呀！如今姑娘。哎，是个。哎，我有噶聪明哦，不晓得相貌长得好不好？呀，我的黑漆漆看不见相貌啊！哎，姑娘，侬阿爹在家吧？我阿爹不在，侬生意做啥？我还有苦铜器。哦。十二帝王，快进来坐。哎，好。哟，十二帝王，请坐啊。好。哎呀，十二帝王，请吃茶。请吃呀。哦，好。十二帝王，我今朝来得不巧，我阿爹今朝出门做跑相生意去噻。哦，等伊回来，告诉伊马上到我屋里苦铜去。那么十二帝王，侬屋里住了啥地方啦？姑娘，侬听懂？最近一座五字门，据称
见两个花门人，烈呀烈在黄泥灯，17、18条走出头顶，夜里不要饭来吃，夜里不要面上困，昨晚马高多讲情，这是我十家的大队呀！十二爹王，我晓得啦。侬讲讲看。九曲围墙两边分，是条龙堂。是个。前面闹盈盈，是读书的书房。对个。后面冷清清，是那祖宗的祠堂。不错。擂鼓门嘛，是圆圆的月洞门。是个。两个关门人，是两只钟流子。嘿嘿嘿，我窝里的擂鼓个。来是没来过啊，我毛太太们就是啦。好聪明，聪明啦！姑娘，我阿爹回来告诉伊，马上到我窝里苦读。晓得噻。好，好。十二爹王，侬最好。哎。十二爹王，侬慢慢走啊。哎，好好好，转气转气。嘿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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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出动啊！出动啊！阿爹，回来噻！哎，阿爹，洗脸。阿奶，一碗豆来烧，2碗豆来炒，阿爹肚皮我可在。2碗早就准备好了。哦。阿爹。啊。阿奶呀，阿爹运气不好，路跑了不少，生意一点都没。阿爹，有好生意来噻。啊。十二天王还能哭动气。12老两。哎。我不去，我不去。为啥啦？以前人家门槛高，12老无数路路吃石头蛮多，我去以为叫了。伊来吃石头嘛，侬快把石头过去呀。要是东跑木头，哪里会拔石头啦？啊，侬好搞那个呀？哎，只有阿爹搞阿囡，哪有阿囡搞阿爹个呢？咦，我不是讲只有长牛学生，没长牛先生哦。哎，我倒不错的，不过这，哎，阿爹，侬把妖精过上长腿包放在屋里，12天王要是刁难侬，就回来拿长腿包，还能好搞侬个呀？哎，聪明哦！哎，好，阿娘，明早一早我就去。好，阿爹，多吃点，吃，阿爹吃。2个关门，不错，烧菜。哦，张师傅来噻！哎，爹王，张师傅来噻！张师傅，你来着？我来着，请来高手啊！请。张师傅，侬饭有没有吃过？哎，没有。哦，吴生，哎，请张师傅里面用饭。张师傅里面用饭。好。老实爸爸干古董，他无里无东
娶他女儿，必将妙计用。做啥？啥事情大惊小怪？快！弄快！一个苦洞，将来苦洞，老头子一大早就斗中之年，越是杀鸡呀，越是炖肉啊，整个太阳都熄灭出来。哎，老头子门开一相近，里头一定有缘故。等一等，你去听听，看他们说些啥。哦，啥你电话？侬叫我来过啥个洞？张师傅，我想请侬过十只洞，不晓得侬会苦法。嘿，我从小就授你，不要讲10只，就是100只，尽管报来。好，张师傅，那么侬听懂？在你都敲松松，还要姑爷的恩爱夫妻洞，还要姑一杀外国金丝洞，一道丞相不通风，不给府邸两头空，城里恶意在起，家家户户开仓空，千军万马千军扎马人，一股那个皇帝数当中，三家老是多拥挤，实是路看那红红。再不一杀鸡瓜洞，一根米不通天空，一根黄当在当中，上头一记松，下头扑龙通，零零起来忙腾腾，杀杀动，问你张师傅来东发东。只听见他是咚咚咚，弄得我一动呀问拉风。张师傅，会哭吧？会哭个，会哭个。呀，我前夫回来拿上开包，阿丈好搞侬的呀。哎呀，上你地方不好的，我邀请过上长腿把忙去打来的。哦，那我派人去拿去。哎呀，来，不，我自己去拿。张师傅，你把铜蛋挑去做啥？上你电话，我是神不离蛋，蛋不离神的啦。不要紧个，放在我这里没关系个。张师傅，我还要请侬回来苦洞呢。张师傅，侬要快些回去，早点回来。阿爹，阿爹，出了啥个事情啊？我早是南京石匠高门开，今日里
吃完的高歌呼动山，暖啊上温的山蓝，妇女相相去讨饭。阿娘，做啥要讨饭啦？铜蛋被啥家压起的？大家啥道理还拿铜蛋？把你连包十个铜米，我听都没有听见过，叫我那个苦苦呢？哪啥铜米？报价能听听看。阿囡啊！哪知道天亮了呼天亮东，在水子清早起面阿东，面东就知道俺就要呼母子东。阿江水子阿江老顽童，万东，还有那十罗西山黄昏东，大人表爱多好用咯，谁是这大西家东？还有那滚牙三根要进东。阿暖房里一红旗呀东，是魔动啊，魔动。上一他要哭预备无地痛，要哭有的无备痛。一代不敌我在，一定不在是北风阿东。对，一眼不错，一眼不错。要哭的无备痛，无敌不在是真风。是个。还有那恩恩爱夫妻东，门东啊暖，东夫妻同中分开，谁知早先挑死阿东。小四东倒要人上人对的了。阿娘，侬讲了八十洞，还有地区怎么样？地就是同名真难懂，名叫那个金丝阿东，一到城墙不通风，家家户开畅通。千军万马，万马千军扎满阵，击破那个皇帝手当中。三个六日都用计，10日路口闹哄哄哄。地区大东江河南，你来看，谁是这扎阳风东？千军万马是风军，一扎风王手当风。风家绵绵像苍空，一日到晚闹哄哄。这个还有一张西瓜东，一根米布冲天宫，一根黄冈在当中，上头一细松，下头活龙松，
叮铃起来门噔噔，门弄啊乱叫啥个咚啊？这样的家务天天见，明堂谁家吊死拉动。这个农民地里多一个嘛，阿家随便顾顾好噻。是呀，还是阿家的哪谁帮我你？啊喏，上菜包起走来，我苦动起来。哎，得命的生意，假欺负人。阿爹，哎，啊喏，电脑管好，我起来。阿爹，哎侬搿次去呀，带这么大点，还那么响点。哦，叫上你老快快，那不是我欺负的。有数在。啊，你爹妈，古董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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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把你爹妈，古董的，这啥农民都晓得噻？不晓得，我就不来噻。哦，那侬搞侬过噻？啊，啥你爹妈？侬是不是侬儿子生的啦？我哪个我是儿子生的？可我哪个会比俺们教的呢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回去一趟，喉咙都响起来噻。我家头个人搿点喉咙声响噻，治疗家点大，为啥滋啦啦啦、滋啦啦啦嘎响呢？治疗嘛写得高了，写得高。青蛙电机写得低哇，为啥呱呱呱呱嘎不响呢？青蛙把嘴巴宽，嘴巴宽。啊，两只本机还弄了嘴巴快不快？为啥飞翔？本机做足个，做足个，碟子是不是做足个？为啥咻哩哩哩哩咻哩哩哩哩嘎响呢？碟子嘛同安多，同安多，你是同安多不多？为啥飞翔？你是圆个咯，圆的，铜锣是不是圆的？为啥当嘎响？铜锣嘛铜足个，铜足个，里面把一堆铜头是不是铜足个？为啥飞翔？铜嘛实心的咯，实心的，炮仗是不是实心啊？为啥叮？啪！嘎不响嘞！不谈这些了，不谈这些了，不谈这些了。打好个，都上来，鼓动起来，动啊不鼓在啊，不鼓在，侬请我开心啊！打好个，我回去的。哈哈哈哈哈！张师傅，我们坐下来聊聊天啊。聊聊天，刚好个天我聊得的啦。聊天在公案我也，来来来，大叔，来来来，里面请，里面请，拿，里面请，大叔，请坐，来，请坐。公案我先讲，还是侬先讲？今朝我先讲。张师傅，心里不动必是真，只为我爸爸来联姻，这家穷苦当大人，宽松的女儿，小居静。你我穷苦天地长，苦动人不愿很高兴。爸爸喜欢我中医，明日聪明来下聘。哎呀，你真事体不好的，啥事体干？哎呀，你真。上古董你早来到陈家门，公他才扎在万岁金旗，名为古董原自家，相去
个苦东家的女儿来差遣我，还不是死老对是一句话，刚家权柄交接他，你管不用啊？那宋家，哎呀，宋家不好。哎呀，你三绝不能让那荣雅队进门，我们要让杰儿小姐来陪伯伯。杰儿小姐真不当起，杰家家财万贯，那个会放出嘎个宝来。你三，侬读过书，点子多，快想个办法才好啊。哎呀，你三，大嫂啊，办法倒是有个，不晓得侬个做啊。哎呀，你三块大财没有，力气倒是有个，能干。这办法。三你爹王，究竟的娘死得早，我就是一个宝贝儿女，我啥不得已出家呀？哈哈哈哈哈哈！男大当婚，女大当嫁，自古就是如此。难道你养他到100岁也不出家吗？哎，我倒是不错的，我还没办过家访。哎，不要紧，千讲万讲，只要你究竟姑娘叫你一讲。不，三你爹王，我不好做主个，俺究竟都在，是不是让我回去商量商量？哦，也好。当师傅最好。阿爹啊，侬回来啦？啥东都哭好啦？没有啊。怎么啦？这里爹王又刁难侬啦？刁难我厉害了。厉害法搞出来，阿娘就能出气。三你爹王以股东自家，要侬嫁给傻宝宝，做自家的第三房媳妇。阿爹啊，侬答应伊啦？我回来同侬商量家。不嫁？三你爹王我明早就托媒人来下聘礼的。我不愿意，他给我强亲不认。阿爹，这个嫁为娃，阿侬不嫁？哦，好过。三花到哪里去了？他出去从来不动我手的。是啊，两只鸡，4只腿，张师傅切掉1只，还有3只，到啥地方去了？啊？啥人推出啥人来杀头，我只吃了2只鸡胗骨。老道，到3块往里找找。爹，不要生气了，鸡腿吃了就算了，饭都凉了。找到了，阿爹，鸡腿找到了，3只鸡腿3块都藏在衣柜里。臭玩像个家嘛，把3块给我找回来。快！好，3块，侬看，今儿小姐多少本分啊？动侬做决里嘛，自家的当家人啊，稳到定是侬做的。好个，但是我根本侬又可以上来当王子，我不会亏待侬的。好妹妹，侬看，见面就到了，侬快去买嫁妆去啊，我回去了。哎呀！
哎呀，这个啊，哎呀，再熬一熬嘛，快到了。叫昨天人里堵着你，为啥飘到这种小店里了嘛？为啥？好，这般小店里啊有宝贝，进去过啊就能讨个吉利。我是为侬啊，能稳稳当当的嫁到咱家去。哈，哎呀。九金姑娘，哟，是三什么啊？这是难得的喜客，哎，请坐。哎呦，我是无事不登山宝殿，马童来了。办家长，这是我的侄孙女，见上儿小姐。三什么？侬要买啥个洞？喏，尽管挑。当然是要买顶好的洞，是要怕多用场的。亲家，自古凤凰西梧桐，草鸡苦里西无恙。门当户对在生里，听懂啊？懂，开开见喉咙，侬的嘴巴一张，我就看见侬有几根肚子。啊，嘉玲啊，我不相信，侬猜猜看，姑婆现在在下点啥？伊呀，马童是讲，来小娘有自家定亲是真。啊，姑婆是啊，现在嘛，我讲完了，想飞是不是？不对，洞是要买的，侄女啊。侬自家看来有几只喜欢嘛，就买几只啊！我店里没侬喜欢的洞。可是我喜欢这个洞不买啊？为啥？侬买不起啊？啥？侬讲点啥？我叫田早上把狗好毛，就要把侬再小小的多拿去，不然买不起个这小小的木头。侬前上倾家荡产来我这个洞，我也不买的。哦。我必是在京东，宁东啊？哦哟，难道还是在神仙洞？哎呀，三叔伯，侬到底是大台门里的出张太婆，这真是一只神仙洞啊！仙女，我不相信，写起来到哪里啊？侬要听讲呀，讲呀。怎么能听懂？那一天我家把想到我我把他当房听，在座的万千年里，总亏没了我里皮。8年来苦人，这小毛洞圆滚滚，他的苗子杀不尽。
你咋用它来洗头，而把不为的变聪明？你咋用它来洗面，头发刮为变俏丽人？你咋用它来洗脚，端腿立刻为脏无尘？他衣服变得玉能，胖子为变苗条人，回头造风来吃饱，家钱原出108680。田小弟，你咋想用着咋神仙童？那你牵上我也不答应。姑姑啊，我刚才只发出去，小小的古董店，怎么有宝贝你啊？哎呀，这都是一些东西，都记好，我再去，快走。哎呀，这人啊，哪里是真的马桶啊？我已经刚清上山，好走了。哎，宝贝啊！哎呀，宝贝！真叫爷子错了。爹，你答应了？啥事情？九金姑娘的事啊！张家托人为娃，九金姑娘不愿意。五子，你怎么也来戏弄我呢？昨天是……好，是今天一早来喂的娃。没有想到，我让你已经违背一个小小九金难道。哎呀，爹，你是不早拿主意，那个金庄二小姐又要来他，不要你那个称呼。老头子挖空心思耍尽花招，到头来究竟不愿意，让他把半夜爸爸，你啥真要去究竟，只有一个办法。你自己到苦洞边去。我怎么开呢？马桶嘛。马桶啊？好，我去。四块的点子嘛，真叫灵，到底是大户人家的千金，有心机有肚的。干什么啊？趁你当天见个二小姐的事嘛，好多老头子顶我来了。是呀，对，这个辰光去最好了。是的。大嫂啊，话要实在明示，见个二小姐过门，自家个当家媳妇就是侬。王儿啊！哎呀，你说我当家还不是都能当家一样嘛？一步一车到
平时还要用算盘算的，是不是？算盘？啊，不用算盘，简单的很，叫爸爸。爸爸？哎，是我啊。那对乖子去年大家聚进新理财，昨日来了见小弟，今日又来得高远。四部剧作聚精心外杀鬼才，只见他手起眉头过出声，大叫我举破不知今何在，黄土10年真言说，去老母话到嘴边口难开。少爷，哎，哦不，叫我，哦不要叫我，不要叫你。哎呀，不要叫我少爷。你到小店来做啥？卖东。卖东？哎，好，进来。啊。你坐呀。你要卖东？我要卖东。卖啥个东？卖啥个东？啊？卖啥个东？我还不晓得你。你要卖东，却不晓得卖啥个东，这不是闹笑话吗？我问你，你是真卖东还是假卖东？我假卖东。好啊，昨天来了个简小姐卖东，今天又来了你这位公子少爷卖东，你们白大分清，我有什么相关？几次三番到小店来寻是生非，告诉你，君姬姑娘不这个欺负的。君姬，一番话噼噼啪啪响方腔，听着我腾家务，想我曾与蒹葭小姐定故情，跟脖子反手婆假意没通将你伤，他们有意在圈套，姑娘你果真上了当。今日我真真正正来相帮，真心真意来殿堂，你不该不分真伪，将我这冤气插在火头上。善良，
我的子汉，那。哦。好了不用，我不肯。只是忘了吃中饭了。啊，那好，我请你洗澡，早要晚起。三爷，侬再仔细想想，虽然人家的姑娘，怎么配做啥家大门的媳妇呢？谁是谁女人家，倒也清清白白呀。既然小姐哪一点配不到侬自家？侬左啊一个不是，右啊一个不好啊！三叔伯，我已经讲过好几遍了，我要讨一个能当家的媳妇，能成家立业的媳妇，不是讨一个为生为养的女人。连个苦东人都讨不到，还想娶一个成家立业的当家媳妇来？看谁会嫁到你们这里？有没有人嫁到我咱家来，这是我的事情，与你三叔伯没有关系。关系大的你，我是三叔门里的十当差婆，告诉侬，苦东乡的人进不得啊十家祠堂。小弟请定，没啥好东西请侬，不好请小弟啊。谢谢了。你大来花王，同与萝卜一香。往往点心，往往心，西子天女呀，都在郎，领我一
晓得嘞，到底要做啥？九金姑娘，我只说了吧，我不是来卖东，是来问你。问我？哦不，是来求你。求我？是求你。啥事体话来求我？难道有事背不出来？不是来求你到我家里去。到你家里去？帮着我一辈子。宝宝，侬是太子家的少爷，我是苦头乡的女儿，你我不配。哎呀，究竟即使金山银山，也不是两心相爱。我娶的是人品，不是钱财呀。这是真心话，那你回去吧。你不答应我，我不回去。是呆子，他让他落山了。就是月亮上了树，我也不回去。那好，靠你勇气。啊？此话几分答应？对了，哎呀，究竟对了，哎呀，究竟，哎呀，究竟对了。究竟对了啊！爹，究竟对了，对了。胡子，哎，明天托人去张家定亲，聘礼要丰厚些。是，爹王。哎。下月15日节日，就与宝宝成亲，通知各路亲友来喝喜酒。晓得。阿爹啊，侬还在生气呀？昨天晚夫妻买房18家，今朝又变成花样19家，我弄不懂侬到底是啥个意思了。阿爹啊，宝宝对我真心实意，女儿我愿嫁。你愿意，我不愿意。安娜呀，侬到啥家要去苦头哟，请阿爹看我，以后有还10个人过，阿爹才能高高兴兴出家啊。阿爹啊，宝宝是好人呀！阿爹啊，
那娘啊，阿爹，连家长都办不及，阿囡，阿爹啥不得弄这家呀？阿爹，你是为来看弄个呀？他把当跟你啥关系？你随便看，我杀你！请这不大嫂，阿公叫我来请你们吃喜剧戏，啥人要吃这种短命喜剧？我们大家门里没有这种穷秀，做啥啦？有的吃落得吃，啥里啥去？姐，我姐姐，稍等，啥人要弄个戏子去锻炼？眼头啊，淡点，就今老来了，以后侬要喝西北风啦。三胖，干什么啊？有主意了。哦，什么哦？这宝宝真是大喜请老婆新娘，新娘服气点，新娘是多少批的新郎官，这新郎官下台阶了，哎呀！
去，三叔伯。呀，喜气洋洋问我家长，看眼家弄什么啊？做啥？是哑巴嘛，不要紧嘞。哟，这是啥个相子啦？从来没看到过嘛。黄澄澄近视做的吧？那这家伙里是拿不出来的。三叔婆，侬眼睛有毛病在，这是藤香。我阿爹靠手艺吃饭，近视人条是没有的。那么，那这藤香洞总打来了吧？那么拿出来让大家见识见识。这家人身体不善，四肢不缺，用不着我打藤香洞的。三叔婆假如要用嘛，我到原家。呸！怎么了？三师傅，你走啊！好，告辞啊！谁了？告辞，好，队长，好，留步，你们留步，哎呀，好，我洗了啊！面动、脚动，马动，举着打着腕动，那是刚好给古董编织。大嫂，今天是我新婚之期，你到底要做啥？做啥？闹房就不该挖苦人。我娶的是人品，不是家长。哦哟，第一天就一搭一档了，又好戏又得快了。那自家们是绍兴的名门才子，穷丫头进门，祖宗的蛋都摊光了。我张家一不偷，二不抢，宝宝娘去我娘家，有啥对人，有啥摊台？三叔婆，侬当心点呀！要是打起来，侬还打不过伊嘞。打！关我句，不动我钉子！哼！今朝我自家太婆是要教训侬嘞！啊，来打！你们岂有此理！3块4块，先客娘后客，辰光不长噻，俺好起噻。三叔伯，你用了简儿小姐的下眉剑玩不出，可以向我讲。你想把手伸到我杀家来，办不到。我杀你玩我砸。三爷，侬也洗了账板，不孝子孙，不孝子孙。爹，你走。3块。老董。到我房里拿3块1张2插的青布来。你们2个东穿西跳，不就是为了想做当家人吗？好，我让你们当家。媳妇子心意上来。3块4块9斤，这里有3块青布，你们1人1块，都是1张2插，叫我做4样东西，谁做的跟我想的一样，就让谁来当家。阿爹，当家么就让大嫂二嫂去当，我不来催个热闹。求笑了，讨鸟嘴你。阿爹，根本是哪4样东西？听着，1件长衫，1条皮头，
一支剪刀，一块手巾。阿爹，一趟二菜不做四样东西，借啥你用？当然是我用了。也不空叫在想出来的你。是老头子，门看真精。三夸真当聪明，比30步啊能干多啦。这种脑子嘛，最像个当家人呀。三夸拿到了当家权，咱家个金山银山都有侬管啦。对那穷丫头啊，给他点老上上啊！等我当了家，叫他吃不落拉不出。哼！嘎憋了气，生命啊要憋出来噻。杀得
你在做啥？我在寻四样东西该怎么做。是的是，阿家差点难题，这世上是找不到的呀。啊！哎呀，第一叫你做四样东西，你都做好了一样，怎么又去整东西了你？看你的事吧，我的事我自己心里有数。那万一三姐怎么办？哎呀，真急死人了。是的是，看你急成这个样子，我告诉你。夫人，叫一下。是。爹王吩咐，3天一到，国王把做好的东西拿到厅堂里来。这叔叔不要少了人呀！到底放心，不会错的。再说，弄动我一大气啊！我不喜，三姐讨厌我，我也不要看你。哎，叫你都去，我来这里等侬个好消息。好，等些请侬吃老鸡。那走去。宝宝，爹。爹啊。阿爹。大家都到了。今天是我3姨65岁生日，把你们做好的东西都拿出来看看，谁做的跟我心里想的一样，就把这把张王钥匙交给谁。三花，三花，阿爹，你是大王，先拿出来让大家看看。好的。阿爹，喏，张衫一件，皮套一个，钱袋一只，黄金一块，4样东西一样不少，3天辰光日手做好。阿爹，张衫称看。一张二叉不做了噶许多东西，侬本事多高？阿爹，一张二尺不做4样东西，不贴布，吃过人鲜皮样做不出来的。阿爹，只怪我会长太小气，不肯吃亏一分力。阿爹要我做当家人，要牙贴出亲父看上你。阿爹看我对我好，用生用死尽心力。东西放在这里，大家看看嘛。哼，贴不做啥事情，各种粗不有的事。你上不怕做不到，只怕想不到啦。哎呀，舅舅。阿爹，4样东西交齐，也是不可忘记啊。大星期做啥？还有2忘了。你怕你呢？阿爹，我阿爸做官，从小是万人张口，衣来伸手，各种生活阿娘没教过我，语气也没，做也做不来。那原没归还，请补一块。
还是个宝贝。究竟你呢？阿爹，侬尝尝看，不是还生不还生？我叫你做事呀，你怎么只做一件呢？啊？阿爹，四样东西我是一样不少，都交给你啦。在哪里？阿爹，就在举国里，当过街头好放东西，最近就在小径里，插手看完在你，多出一块零头布。究竟你怎么会猜到我心里想的是这几样东西呢？我们冇猜这些事了。那究竟这是我让你关了40年的账房钥匙，今天我把它交给你。阿爹，我不要。哪吒，我不要。究竟不要，你比我让你聪明得多啊！不要，阿爹，哪吒，好，这快走吧。如今啊，侬当家，我要弄到侬7点8到。胡子大哥，侬早啊！九斤姑娘，你比我晚早早饭多少好啦？胡子大哥，这几天店里生活忙，屋里想吃个菜，侬不要去挑菜，我会去领我啊。胡子大哥，热毛难去。谢谢九斤姑娘。九斤姑娘，侬干了个鸡蛋。大哥，快去拿苞米喂喂鸡。心灵手巧花似风。
究竟你忙不要送我。哎，今朝生活都安排好了，再送你一程吧。啊。喏，给侬上上去。阿爹，我自己留着吃吧。哎，女儿，你瞧啊，这挂口点嘞。好吃。九卿姑娘，东厂房的也是。哦。啊，张师傅，我是兄弟。我是大哥，今朝先挑年蛋米。我去2位去要人。大少爷，我帮你来往存着多，一不小心手就要碰头，要得罪下岗里的。我又不是小人了。我说大哥，让伊去吧，我爹本领都不错的，辛苦阿土搞搞伊呀。侬在伊身边，我就放心了。我没放心我说大哥，去呀。哦，来东。啥地方去？挑米去。张公做个我，啥人要弄他了见不成？回来。你家答应了。你家答应了。回来。哎呀，你说我家着这个爱徒，我什么证件是10年了，你喊我没办法商量，弄个男人嘛，与来了上海商量不着，难道我们就该忍气吞声的过日家？不要讲这越讲越生气。阿爹，侬吃过中饭再去呀？我还要回去做生意嘞。阿爹，那么拿这2包东西来去。哎呀，算了，我一份拿给你。来去呀！哎呀，算了。阿爹，侬最好今朝有忙日头，我啥生气的。哦，侬去忙去好嘞。气实在，让伊家一来往外面领，这块戏我真是咽不落去了。老头子相信伊，有啥个办法？哎呀，气实在！大嫂，出去的机会倒有一个。哦，伊不是刚要去上针吗？上针？就去！大嫂，弄啥衣裳啊？是呀。不啥阿是想必是要发霉的呀！医生，侬拿出来啥衣裳啊？东西少，撒出来难看实的。喏，像究竟嘛，又是新娘子，又是当家媳妇，撒出来个衣裳嘛，一定是体体面面、光光彩彩的。只怪我命苦啊！我家里居在屋里家的钱，家长实在不起呀言。今日些9匹袍子锦绣袄，却像绫罗把相同。当你发的这里长海得家少几年。哎，你生啊，侬家一讲，那么我只好准地动噻。我的家常传说，杀出来实在不好
看，正是陆军进公主，方舟挂枝18件，这沙龙香延张门，这辈子怕是穿不完，其实我发出土不散先生，侬说对哦。大嫂年少这样客气，那我只好讲几句的。举金身上苦当边，至于家境是平安，父母见我一双手，是梦是不吐不散，清清白白做不群，也不难以成不爽，真正积极清不啊，水花独对你们与张耀同志美兰里，而不会怕当一文之言，常言道情为要见字，见字是大本，大嫂二嫂同无比，数一数满足你们两界东山了那么春地，妈妈山。再夸自夸，干什么？我是真正要气死在了。哎呀，不要气嘛，有气嘛出气。干什么？侬讲哪家子媳妇？办法嘛是人想出来的呀，只要伊当家管事，譬如总会有的。那两个人啊，不要气。只要记，乃日心思等自己，有空子侬就做，有错头侬就办。哼，就是河上头上，还好用鞭子把伊撞上去的。眼下青王不接，今天年代米买了好价钱。我这大哥一份也不少。啊，那我走了。大哥你？还在船上呢。接近姑娘，实在也奇怪。自从你过门以后啊，大少爷也懂事多了。今朝阿土叫伊要人，伊一个就会呀。快把大哥叫回来，吃晚饭噻。那年都进了我缸里来，年都进了我缸里来，快啊！大哥啊！哎呀！我说大哥，侬先下一到房里去换件衣裳，我去找我姜汤。不要动来，不要动来。快点，大哥，和我姜汤去去哦。
少奶奶，我来吧。哦。啊，也是。咦？阿爹啊！哎，请坐。好。挑米的钱都赊账了？赊账了，阿爹，侬看。啊。再过几天叫和尚把我的肉丝卖掉，取税之后，老屋翻新就好动工啦。钱够了吗？啊？我算了一下，翻老屋造新屋足够啦。哦，我算是不够啊。阿爹啊，我叫和尚自家做窑烧砖，可以省进一大笔钱呢。哦，我再没上山里，整片头买下来，又可以省进一大笔钱。哦，家母在你是内行。我是苦洞店的阿暖嘛。钱都封好了吗？都照你的吩咐封着好啦。哦，我看看啊。阿爹，侬来看。哦，好，这是今天的钱吗？哎，打开看看。你阿爹，你阿爹，哦，阿爹啊，阿爹，哎，快来人啊！阿爹，你到底偷走了多少洋的？整100块银洋。嘿，100块。要是夸在便宜什么好买嘞？阿爹，我们向你禀告嘛，你嫌我们多嘴。现在倒好，篮子里的小偷小摸变成整发洋钱往外拿，这样下去，我们这家不是1年就要到招灾。大嫂，你话句明实，不要指着和尚骂这套。大奶奶，你可不能冤枉好人啊！啥？我冤枉好人？干嘛弄啥人头的？讲出来！请爹王他嘛。啥？上了玉门玉锁，鬼都挖不进去的地方还要查？也是不了杀人手里嘛，就是杀人头的，这不是明摆着吗？你拿出证据来！证据？你把洋钱藏起来，叫我们到啥地方去拿证据啊？哼！今天偷洋钱，明天好偷侬。你究竟姑娘，省着点，爹王会查清楚个。阿爹，侬那个不干我的啦！尽管你对那句心真心肠，好心不语好报偿。常言道墙倒好不比家的最难忘，长此以往这复杂怎样用事难兴亡。大嫂这话理不通，阿公爹夜里是绍兴城里女名王，自己县中的商家人，千里挑一事无常，都要再偷走100块，结婚再走也不妨。看他俩一打一打，紧相帮。
地，江水叫问好乱房，苦不上身阿爹，侬是一家之主，总得有讲话呀。这家屋里人不抓，要变成苦灾。九斤姑娘，你娘家亲临，我自小早与姐姐也应当，但不给你身为当家全在手，一下进那一把样。年纪虽小但不小，我看你马了东边也难完场。我没拿过这家一分钱，我阿爹也没用过这家一分钱。侬做了当家人，连公闲话都不听了。哼，苦动点这几个钱，从今我少苦我也差你。你们做了当家人，让你看得眼睛都花掉，就是想钱想疯了，也不该退自己家里的钱。兔子还不瞧我边操你，啥个当家人少费心，啥个当家人这不穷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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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穷鬼穷鬼这不穷鬼穷鬼放下。踏步马前路凶险，偶遇相见大人帮，我恨不得死在他在两张，心想不可太鲁莽，听我自命难，阿公他也难做主张，我不曾在太州知晓前，引入出动验真相，一错也是万几年。阿爹，我醉了，总有一天我回来还你一马呀。九九姑娘，九九姑娘，九九姑娘，你不能走呀！我说大哥，我不走，100块钱是查不到的。啊，这，我说大哥，我走之后要多多留心。我去呀。唉，我老早都能讲过了，石家台名不是俺去的地方，侬千不相信。今朝侬吃到苦头了吧？阿爹啊，
可是有人害我心里清楚得很。害侬也好，不害侬也好，反正在侬嘴里少了嘎头一笔钱，啥你老肯把水的？话已不听老人言，故人却顾谁应接？想当初不去杀家族金屋，哪会有今朝的冤枉我？这家族是作孽是肉财，落得孤哑巴去亡灵，快去卖掉苦冬金，赔完大家的本命啊！我既没偷也没拿，为啥要被捡了？反正在侬手里偷掉的，那刚好不被钱人，叫到高头去呗。查不到偷钱者，我死不关心。我还要强对全老干不听爱我，你我阿爹啊！唉。哦，唉，阿娘吃。好好。九星姑娘，九星姑娘，侬来了，快到屋里向走。搿大夫哟，我来告诉侬，电话啥毛病在？毛病重嘛？唉，2天没吃饭，电话叫我来请侬回去呀。我说大哥啊，我还是不回去好。这我一回娘家，阿哥有啥毛病？我猜想，搿2天一定会有啥动静。我要多留心点。哎。阿爹，快去呀！阿爹有没毛病？伊是不究竟气的呀？退了阳间么到回娘家。阿爹，侬们不要气，只要记3块，我就能烧碗人儿补补身体。哎呦，真孝顺啊！我是头房媳妇呀，我不关心嘛，啥人来关心你？阿爹，来吃点快啊！我来试烫了烫。哎呦，西瓜仔糖都没放过，眼头，老头哎，东乡啊，你是糖饼了嘞？哎呦，做啥个慌里慌张，有没有人来抢功劳了？阿爹，吃了快吃盐。阿爹。爹，侬家一病嘛，就没有人我注意了。大多一个人家，真的一个当家人是不是啊？阿爹，只要有侬一句话，那么我就好办事情。你说侬个是吧？是呀，阿爹，上门也是嘛，好叫去大嫂子。我还没有断气呢。
自从那伤亡失去东风心满意乱兵寒生，光我失望太过分，还究竟一起离家门，今日里三夸四夸忙不停，一番长谈必是催，平常些分安分乱分明情，送他送呀送别心，今日里不是不见陈英子，依我看眼睛里面但愿应阎王，好，来，不是啊，叫你去请究竟他回来了吗？帝王，以我偷了个100块洋钿发查出来，伊就不回来呀。帝王，究竟姑娘的脾气，侬是晓得个呀。看来要叫宝宝回来一趟。哎。老辈子反应不及3，是个最好无赖的。大嫂啊，老驴子万年不尽快要死在，究竟老么滚在，这边洋钿拿出来好怕用的。好的，明朝3叔不来，3对6面公平分赏。大嫂，我与话明讲，当家人嘛，我娘接侬做。这100块洋钿嘛，侬娘接我用。哦哟，你这个根本侬太黑心了！钱是我去拿出来的，底薪吊单衣裳也总归与我一份。再什么，我当了当家人是不会忘记侬的啊。那就200块，我答8人。万于30多年，不是异乡的办法，还没有介方便呀，侬说是吧？多年的毛吓人到，哎呦！究竟姑娘，我的大哥，我到底来了。昨天夜里我都看见了，那不会看错。哎呀，我亲眼看见，亲耳听到，不会错的。快告诉电王去。不，做得做到，叫伊拉自家把人家再带出来。哎呀，究竟姑娘，这是眼人的闲话，办不到的。办法有干，来。好。姐姐，啥事情噶慌里慌张？要紧事体。啥个要紧事情？好事情。外向的小孩子，
一些什么最美苦脸，一些什么细皮小脸，哎呀。咋呢，阿爸？宝宝，哎，侬来做啥？我来接酒精回家。分明不把个不好回去个。哎呀，咋呢，阿爸？我心里慢慢明白噻。哎呀，这一次别条办苦洞的，再来一次连条老命都要赔进去的。咋呢，阿爸？莫在地，究竟是个好当家。依我看，有人设想言情，实家茶园脱台汤。我想常人背锅里，今日我专程回来见究竟，望常人劝说究竟，与我上上。究竟，究竟，你受委屈了，你要我来接你回去。我还没有到辰光啊，哪要到什么辰光啊？就要看你的了。看我？哎呀，我都叫你弄糊涂了。是呆子。你回家去。先找武日大哥啊，找武日。小少爷，帝王跟造发介大个脾气，侬要看仔细一些，早点把偷情个查查出来，好让帝王放心噻。多少呀？多少呀？爸爸又回来，就摆面孔，为啥？为啥了？心思重啊！侬是不晓得的，帝王叫伊回来是查清100块银洋钿的事体。多少呀？小少爷今朝先查账，明朝要返乡倒回，搜查房间噻。好。我把老三去睡着。哎呀，我去睡着。多少呀？这种事不好哇啦哇啦的呀。
你到底回来了？阿爹，我应该回来的呀。侬身体好点了吗？你回来，我毛病就好了。爹，阿爹，100块银洋钱好还不侬噻。哦，哎，呀，鱼仔细跑出去，怎么回来没再进来？苦洞店里到底苦个呀？大嫂二嫂，我是来还100块银洋钱的。好啊，阿爹果然是鱼头的，快叫出来，当家呢？银洋钱就藏在自家的院子里。你家这头有空不着家，原来少花枪，你骗得了爹，可骗不了我，快滚！九姐，做事要有章证，有章也有证。你怎么知道在有啊？爹，宝宝，阿爹啊！九姐，快拿锄头到后院去挖。阿爹，我还不好吃我的啦。阿爹，土地公公挖在天，最近可能挖明天。一定要大嫂儿嫂亲自去。想往我们头上再撞，阿爹，今朝日节不好是启动土干。是这，武生啊，在，拿锄头到后院子去。是，你们两个接我去挖，去。今天
你们两个叫我过来，哇！哎，阿爹，跟你没100块。喏，你爸爸，我来帮忙玩。哎呀，你都伤心我胆子。大少爷，我来玩啊。这是我那个当兵嘛，把手，你们，你们为啥要这样做？啊！阿爹都是范师傅叫俺做的呀。阿爹啊，都是桌上踏步不好呀。九金姑娘，我生意活了60多年，绍兴城里也有点小名气。今天看来你是比我强，你们听着，看在九金姑娘份上，今天就饶了你们。先生，侬不敬，侬不记得。大嫂二嫂，牙齿跟舌头也有当家的时候。常言道，兄弟一条心，黄土变人筋，真心换真心，这里姐妹情，九金姑娘。